推了一下，然后走机就好了。这是儿童的，等一下。他裤子动了。这是大人的吗？啊，对。我的牌子，他儿童的。我们的那个在这里，我们的车子在那。眼镜。儿童的在哪里呀？儿童不是小心在心啊，是裤子。120块，6到7岁。等一下，我看看有没有标签啊？这个尺寸适不适合？我们是要买长裤还是短裤？我们要买什么？短裤还是长裤？长裤这现在应该都是短裤啊。我还以为这里是捷径路嘞。1300的。这是什么？这里是换衣服，不是，这里是试试看，这里是试试看尺寸的地方哎。换衣服的。对。来。这好逼真啊！跟你讲，是那个大润发里面，它外面的。我要先上个厕所。要先上个厕所，要上厕所吗？
这里还不是那个。
桌香还是小木梅的样子。要看品牌名称的话，暂停。好，看一下电梯。小心哦，小心！我拉上去，1、2、2、2、2，所以很容易跌倒，因为我站不稳。我到6岁才学会跑步。1岁多才学会站立，2岁才学会走路，6岁才学会跑步。应该说是6岁才学会走路。越跑，因为跑步是走路的一种，一种运动，走路运动，走路类运动。好了，问别人。说真的，我是真的6岁才开始学会跑步。哎呦！我的啊，这里还有在卖摩托车哦。这里还卖摩托。哇嘞！太贵了吧！啊？上面还有。蜜露屋后边吧。啊，那上面是什么？啊，那上面你要去就等下，你想去的。在哪里？哦，对，退车在这里。你看，看起来像不像镜子？好，不等一下，你看，从这里是不是看起来像镜子？你看，对，
从这里看看起来是不是？我没。看起来。现场转移，这是玻璃易碎品。等一下，这是易碎品哦，要小心哦。这易碎品，这玻璃易碎品，把现场转移给大家。哦，你看这个，这钟。咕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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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漂亮的钟，赞你这里大开眼界，让你大开眼，不知不觉就会买很多东西。
辆摩托车上。啊，为什么这里都贴着这个？啊？为什么这里都贴这个？那个是给他有空啊，下面放一下，上面很强，很强。拍手，正吃人的。嗯，我懂。你看，我就在那。哎呦啊！哦。啊，在这里。啊，这里有监视器耶。有啦，哪里都有。你看。可是我们就在这一个这里。哦，这没办法了，你要买个小板凳。你也干嘛要买一本哈利？等下不会啊，不要再玩了。不需要拿这么大的东西，懂了吗？不要每次来这边来这超市都是要提这个。你有买多少东西？等一下被人家笑，都是空空的，你还在这。都没有小朋友的啊，都没有小朋友，只有那个楼下有小朋友的而已。不用看，那么大的字你看不懂。119，他在卖119。119。幺勾勾了。
上楼请上楼。那就上楼看吧。好啊。这个作品的不知道。三楼有面包，有面包有那个牛排牛肉。生鲜还有生鲜的。我以为是。我还锅子，你看手啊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耳朵好冰啊。这个比上好吃，大了个四个买。
海芋头，还有这个西北樱桃，哎，这个我列了哟。妈，这要不要白樱桃？我等一下我看一下。237块。这有没有钱？这个是花生棍的，它这个是西北的。你要吃这个，你要吃这个还是吃那个？这个比较大颗，这个比较小颗。啊，但是它是花生棍的白樱桃。啊，对了，这会甜吗？当然会甜，很甜的，这个会甜。你不要吃这个，吃完吃回去带回去吃不习惯。小朋友要吃就给他吃呗，哦，好不好？把握机会哈、啊！没无阿是我，我没有。你这个吃不习惯，你回去要，万一到时候要不吃，味道是。闻一下，有塑胶隔阂，不能闻到。我想它吃应该是像一般樱桃一样吧，还是不会，它会不会吃像一般樱桃一样？那个白樱桃啊，它吃起来应该像一般樱桃吧？它这样子吗？哎，你怎么打开了？对呀，它还没买，怎么？这宝贝。啊，吃啥吧？吃啥？小朋友喜欢吃这个，因为它那个甜。好吧，要买吗？好，一盒。还要多一盒不？我还是买了。啊。爸爸，我还是把白樱桃买了。你要吃白樱桃呀？我不然就换白樱桃。白樱桃不要。嗯，怎么选？白樱桃，你回去会吃吗？可以再去捡。好。哎，可以试吃。要买两。可以试吃。不行。可以试吃。你去吃。要吃啊。可以吃。奇怪。他买这个了，为什么要买这个？但是他已经买了，买那个就好了。我刚刚已经讲，我有买，我已经买了。水蜜桃苹果。我想这昨天已经买了。我想这为什么叫做水蜜桃苹果？你看它这个有这个痕迹，对呀，有这个痕迹，屁的痕迹，绿，哇，绿，这个是啊，芒果啊，啊我那样爱我芒果，喜爱的在干嘛？难怪看起来好像没喷农药一样。啊，卖无？来现场都可以参考看看。好，谢谢。樱桃柚，这是我第一次见过。
第一次见过这个葡萄柚，哎，这个是我不要吃，葡萄柚很酸。你等你哦，弄完家。葡萄柚跟柳橙相比，你看它是不是比较光还比较大，也比较椭圆啊？集市，这应该是橘子吧？应该是。葡萄柚啊，就是比较粗糙。你看这比较大颗。宰蟑螂啊，什么意思？你敢摘吗？摘。这是自然的成熟哈、啊，这个很便宜，这样子才76块啊。这个不用不用，这个有了，谢谢阿伟，感谢。金黄芒，这样的味道。来，喜欢都可以带啊，一两。西施母，鸡蛋。我是说你问他韩国人，你是韩国人吗？没有，是还是中国？你是哪一个？我是台湾国的啦。哎，他是从越南来的啦。鸡肉，鸡肉可以不？这过我家鸡肉啊。你要买这种吗？好啊，你买那个，那好啊。鸡腿块，它这是鸡腿，然后它把它切，它把它分切。它来，我们拿期限最久的看一下，有效日期，不啦不啦不啦，1/2/7/9号，有效日期我看一下。啦啦啦啦，7/9号，7/10号。等一下，这是几号？7/10号。对对，是7/10号，这最长的，这是最长的，都是7/9号，就这两个是7/10号，1/2的是7/10号。要买吗？还是不要买？买这个能用。这个一次可以切一块牛肉啊？你要买牛肉吗？牛排就是牛排。要牛排吗？然后这是牛小排，这是牛排。牛小排不要了，800多块。What？ 好，不要，310。这是315块，然后这是193块，这是最便宜的。这种一个一正点的算你啊，啊一个煎的不给，一个再细一点。好，煎牛排。煎。你要那个咖喱嘛，一次2块5克。要不要煎牛排？你喜欢吃牛排呀、啊？要煎牛排，叫你妈妈煎给你吃。哒哒哒哒哒。
有在上去，有没有看到没有在上去？哦，对嘿。安，猪肉，这个肉。到这里。猪肉是里面是猪肉角肉。Thank you.
了。哭了。过去，角豆，这秋，黄秋葵，这现在瑞士人有卖睡莲。过去，黄秋葵有没有种？我们有做，我们是我们是做，
拿几个？哎呀啊！太少，太少。啊，怎么办？这个要卖这个的，他有这个卖。看到没有？你不能开太大力，拿那个夹子来夹。啊，回去，行。哎，夹子在。小姐，这个会放在混在一起吗？我给你买三个，好不好？好。为什么了？没。好，改天要来再来，好不好？要快，不能卡。好，然后之后就。好，
要下来玩再来玩好不好？然后之后就到就下面买冰淇淋，然后之后就回家。对。夏季不是在那里吗？夏季是小镇。哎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跟我来。干脆坐着好了。要不要滑？这里是大润发。要去哪里结账？都已经结账了啊。没有，它只有标价而已。对，爸爸要小心。然后再到我们来，等一下哦，再找就可以找到了，就像在走迷宫一样。哦，对，在这个地方，好，跟我来，好，到了。
我也看不懂。好像。好像是录整个动物的那个起跳声而已，动作而已啊。